这么牛。大河弯弯向东流，就是这么牛。古老东方的一条龙，就是这么牛。它的名字叫中国呀，就是这么牛。我们是中国的小孩，就是这么牛。客气客气客气，对谁都要客气。5000年的传统里，牛的有道理。稍息稍息稍息，注意力这稍息。四书五经礼义廉耻，都记在心里。向您敬个礼，中国的小孩就是这么牛。哎牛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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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牛牛牛牛牛就是牛。哎牛牛哎牛牛牛，哎牛牛就是这么牛。就是这么牛。